小口完了之后，咱还有津液病的另外一个病，叫自汗盗汗。自汗盗汗这个病啊，我们其实按理说统称应该叫什么症？叫汗症。汗症，自汗盗汗首先要从症状来区别。自汗盗汗既属于统归属于一种疾病，但是自汗盗汗其实也有差别。自汗盗汗的症状区别，我们在中诊环节就学过了。自汗指的是不受环境外界环境因素影响，白昼汗出，动则一身，就叫什么汗？自汗。而盗汗则相反，它实际上是寐时出汗，醒后汗止，称为什么汗？盗汗，也叫什么汗？也叫寝汗啊，寝汗。要点一概述，作为自汗，早在《内经》中对汗的生理和病理有了一定的认识，明确指出汗液为人体津液的一种，病理实际上跟血液有密切联系，作为血汗同源啊。故而血液耗伤之人呢，不可以再发其汗啊，再发其汗，并明确指出生理特征的出汗与气温的高低，还有衣着的厚薄有密切联系。正如在《灵枢·五龙津液别》中就说了啊，叫天暑衣厚则腠理开，故汗出。天寒则腠理闭，气湿不行，水下留一些膀胱，则与尿为谁啊？尿为气，不出汗了啊，但多尿。到冬天尿得多，但汗出的少。在出汗异常的病症方面，谈到了多汗、寝汗、厥汗啊、厥汗等等。自汗盗汗作为症状，既可以单独出现，也可以谁合并出现。本节所讨论的单独出现的自汗盗汗，由于本节着重讨论于单独出现的自汗盗汗啊，及其他病症的自汗盗汗，放在其他疾病中来讲。至于其他疾病引起的，那往往是往往按照其他疾病的这个内容来讲，或者按照本节，如果以自汗盗汗明显的，也可以按照本节来辨证施治。重点主要治疗原发病啊。来看盗汗，盗汗在汉代张仲景经过药列水及病脉证治中，首次记载了盗汗的名称，并认为由于虚劳所致者较多。宋代陈无泽在《三阴集病症方论》中对自汗盗汗做了鉴别，怎么鉴别？无论昏睡，仅仅自出者，那叫谁呢？叫自汗，或睡着汗出，即名什么汗？盗汗啊，盗汗，或云寝汗啊，寝汗。若其饮食劳逸，腹中摄远，登极顿走，因动汗出者，且非自汗也。那主叫谁？叫生理性汗出。你一活动出汗了，一吃热饭出汗了，那不是自汗。病指出呢，其他疾病所表的自汗，应该着重针对病源治疗，为痢疾、肠痈、脚气、缠乳等等皆有自汗，适当呢推其所因为病源啊，病源无使呢这个混乱啊，混乱就是说无使这个混乱，你要区分好其他疾病引起的这个自汗盗汗，要先治其病源，再兼顾汗出。朱丹溪对吧？我们内科的朱丹溪很多理论啊，朱丹溪对于自汗盗汗的病理性质属性做了概括，认为自汗属于气虚、血虚、湿、阳虚、痰，而盗汗大多属于血虚、阴虚。到了明代张景岳在《景岳全书汗症》中对汗症做了系统的整理，认为一般情况下自汗属阳虚，盗汗属什么虚啊？阴虚，但自汗盗汗以各有其阴阳之症，不得为谁啊？为自汗必属阳虚，盗汗必属阴虚。我就怕大家这个有时间大在脑海中形成惯性思维，就像这样张景岳说的就是很对啊。因为我们在中诊中就讲了，自汗就属于谁啊？气虚阳虚，盗汗就属于阴虚，同学都认为老师这就对，但临症中你要记住啊，自汗盗汗都有阴虚阳虚之症，这个临床中你要去综合考量，因为临床生病它不会像我们中诊讲的这么绝对。在清代叶天士临症指南医案汗之中就为阳虚自汗是以补气于胃外，阴虚盗汗之当是补阴于营内啊，营内。王其任在一点改错学府逐一汤所知证目中补充了针对血瘀所致的自汗盗汗的治疗方剂，那就是学府逐一汤呗。现代医学中的甲状功能亢进症、自主神经功能紊乱症、风湿热结核病所导致的自汗盗汗，都可以参考本节来辨证施治。那来看病因病机。自汗盗汗的病因啊，大多跟一病后体虚、二情志不调、三则湿热性寒有关。病后体虚，那叫什么？叫气不摄津；情志失调，那叫肝湿谁啊疏泄；而作为湿热辛辣，那导致谁啊？导致热盛循证，热破汗出啊，汗出。所以要么气不摄津，要么是热迫汗出，要么肝湿疏泄，都会导致自汗盗汗。自汗盗汗的基本病因转化，汗由津液化生而成。上述几方面的病因归纳因主要是通过两方面影响导致汗泄，一则肺气不足或者营卫不和，导致胃湿胃外失司而导致津液外泄，这其实就是气不摄津，因为主要是肺气能固摄津液，能固摄汗液。
第二个就是由阴虚火旺或者邪热瘀蒸破经外泄，病机总属谁啊？阴阳失调，凑理不顾，阴失和汗液外泄所致。胃内性质中有虚实之分啊，但虚多什么少啊？实少。大家都知道，出汗的大多虚居多啊。第二个，这汗症有热有寒，但以热为多，热不汗出啊，汗出。在胃内性质主要以虚和热居多啊，居多。一般自汗者多什么虚啊？多气虚。盗汗者多什么虚啊？阴虚。属实症的大多由肝火和湿热破症所致啊，所致。虚实间呢也会相互转化啊，转化。那来看，盗汗呢多属多因为阴虚，属实症的多由肝火或湿热破症所致啊，所致。虚者大多由阴虚火旺或者是阴虚火旺啊，阴火所致。而虚症和实症之间也相互添加。这个比较麻烦啊，他先讲了自汗又讲了盗汗，其实自汗盗汗的病机基本相同。要点三，来看诊断的鉴别。自汗盗汗的诊断要点，那很明显，只要是白肉汗出，动则一身，叫什么汗啊？自汗啊，自汗。要除外其他疾病引起的一些自汗。第三个，有引起自汗的常见原因存在，比如说气虚、阳虚。第二个，盗汗患者睡眠时汗出津津，醒后汗止就会盗汗啊，盗汗要排除其他原因引起的盗汗。有引起盗汗的常见病因存在，什么虚？阴虚、血虚啊，以阴虚为主。第二个，类症鉴别，让你区别自汗和什么汗？脱汗。脱汗在中诊中也叫什么汗？叫厥汗啊，厥汗。患者表现出大汗淋漓、汗珠如珠，同时伴随生肌气微、精神疲惫、四肢厥冷、脉微厥这些亡阴亡阳的症状，多在疾病的危重时出现，也叫亡阴之汗和亡阳之汗。所以脱汗也叫什么汗？厥汗。其汗出的特征往往与病情程度叫谁？叫自汗盗汗要重得多啊，重得多，都是亡阴亡阳之汗啊。第二个，自汗和战汗。我们在中诊讲一问寒热，二问汗，在问诊问汗的时候讲汗症分特殊汗出、局部汗出，局部就是那某些部分汗出，重点考特殊汗出。特殊汗包括什么汗？叫自盗厥战、自汗、盗汗、战汗、厥汗啊，厥汗。那么咱刚才讲了脱汗就是厥汗，对吧？脱汗、厥汗。那现在就让你自盗和谁？和战汗来比较。什么叫战汗？战就是战栗，患者战栗汗出，多见于什么病呢？急性热病过程中，随着邪症的剧烈交争，患者突然寒战啊，恶寒战栗啊，这里全身汗出。那么战汗是邪症交争的转折点啊，转折点。所以但凡考试问你出于疾病转折点出什么汗，叫什么汗？叫战汗。这战汗出于疾病转折点啊，转折点。怎么转折？要记住，如果汗出之后热退身凉了、脉静了，那都是谁？都是正气聚邪、病气好转的征象啊，这样。那反之，如果汗出之后热不退、脉象变得急数，那都是谁？那都是邪盛正衰、疾病恶化的表现。所以这是战汗，它其实疾病处于转折点。要点四，来看辨证论治。自汗的辨证要点，那要以阴阳辨谁？手病阴阳虚实。一般来说，汗症属虚者多，自汗属于气虚不顾啊，不顾。但因为肝火湿热所导致的都是实症啊，实症。而作为自汗的这个治疗原则呢啊，这个自汗的辨证要点啊，记住以虚实为纲啊，为纲。自汗的治疗原则应根据症候的不同，选用益气养阴、补血、调和营卫的方法。如果实症因为肝热湿热的，那就清泻肝热，化之和营。但是要注意啊，因为汗症啊，汗是经的一种，如果大汗之后就会伤血伤阴，这种情况下需要加一些谁啊？加一些这种麻黄根呐、浮小麦啊、这个五味子啊，对吧？这些牡蛎啊、收涩之品，以增强止汗作用啊，那作用。这叫急则治其标嘛。第二个，盗汗，盗汗的辨证也一样啊，也以谁啊？阴阳虚实为纲。但凡属于阴虚内热的都属虚，但凡属于肝火湿热的都谁啊？都属阳，都属实症啊，都属实症啊，实症。它有虚多，但也有实症。盗汗治疗原则应根据症候的不同，采取益气养阴、补血调和营卫的方法。实症应该清肝泻热、化湿和营，再加一些酌情加一些止汗药物。所以它治疗原则跟自汗一模一样。所以这病讲的有点繁琐了啊，繁琐了。第三个，自汗盗汗的分症论治。第一个症就是什么症啊？叫肺胃不顾症。肺胃不顾，肺什么虚？主要是肺气虚，不能固摄其表了啊，肺气虚。患者汗出无风，稍劳汗出，尤以谁？尤以自汗为主啊，自汗为主。怎么知道肺气虚？就这个症状叫谁？叫郁郁感冒。容易感冒再加汗出无风，有这两组症状了，一定叫什么症？叫肺气虚，也叫肺胃不顾。伴随患者面色黄白少滑，对吧？
疲倦乏力肺气虚的表现，肺胃不固症，治法需要益气固表。代表方桂枝加黄芪汤或者郁郁平风汤。我们前跟大家说过，只要提到自汗容易感冒了，一定选谁？郁郁平风。郁郁平风散，对吧？脐柱防风顶足清，黄芪白术和谁？和防风，对吧？治疗这种肺胃不固型的这个汗症还是非常合适的啊。第二个叫心血不足，患者自汗或盗汗啊，盗汗。你老是为什么心血不足会自汗盗汗？因为心再也为谁？为汗，一旦出汗多了，都会伤及谁？伤心血，心血不足型。或者自汗盗汗伴随心悸少寐、面色不滑，什么需要心血虚？同时我们也和大家说过啊，在内科范围内，所有血虚基本上都是气血两虚，在这你也别去纠结了。那这是一个心血不足，治法需要阳血补心，代表方还选谁啊？归脾汤，啊，归脾汤需要加一些茯苓丸、牡蛎啊、五味子来敛汗、收涩止汗。第三个叫阴虚黄，阴虚黄症一定以什么汗为主啊？盗汗为主，或有自汗，但主要以盗汗为主。伴随阴虚的症状什么症状？五心烦热、午后潮热、手红舌苔、脉象虚弱，典型的阴虚黄症。治法需要滋阴降火，代表方无论方剂学、无论内科学，只要阴虚黄的盗汗，都得首选当归硫磺汤。当归硫磺二地黄，芩连芪薄共煎汤，对吧？共煎汤就叫当归硫磺汤啊，硫磺汤。加紧变化要知道。如果阴虚为主而火热不慎、潮热、脉数等不显著的，可以改用谁？脉有地方来滋补肺肾、止阴就可以了。止阴虚黄，火旺明显的当归硫磺汤，火旺不明显的可以用脉为地黄丸来滋阴就行了。第四个叫邪热郁症，这也是汗症中的啊，自汗盗汗症的最后一个症型。邪热什么热？主要是肝经的热盛。为什么说情志所伤就在肝经的热盛或者肝胆的湿热所致啊？所致。那么邪热郁症之后，患者出什么汗？就出黄汗。黄汗啊，蒸蒸汗出，汗淋衣服时，汗液使衣服黄染啊，黄染，再伴随苔黄脉象悬数，咱接下来叫邪热郁症，主要是肝胆的热和肝胆湿热啊，是热。治法需要清泻肝热，化湿合阴，代表方一定选谁啊？龙胆泻肝汤加减。那来看考题，只要自汗盗汗，阴虚黄症首选什么方？阴虚黄一定选当归什么汤啊？硫磺汤。答案选择 C 啊 ，C 当归硫磺汤。来看 L 型 D 患者，女性30岁，近一个月呢，近一月蒸蒸汗出汗黏，汗液使衣服黄染。一说衣服黄染，邪热郁症症，对吧？邪热郁症那都是肝胆湿热，对吧？那叫湿热内郁，破经谁啊？外泄啊，湿热内郁啊，破经外泄。答案选 C 啊，湿热内郁破经外泄啊，外泄主要是热跟湿相合啊，相合不单一的热啊，记住它叫化湿合阴，清肝泻热，以湿和热相合为主啊，为主。患者男性65岁，平素呢喘咳素疾，近两年呢汗出无风，稍劳汗出尤甚，头部汗出汗为主，易于感冒，伴随体健乏力、身体酸楚、周面色无华、舌苔薄白、脉象细弱，其治法谁？很明显，患者有咳喘素疾，伴随汗出无风了，容易感冒了，有这两个症状，一定叫肺胃不固，一定要益气固谁啊？固表。答案选 B， 益气固表啊，固表肺胃不固，要选谁？要选。郁屏风散加减，对吧？郁屏风散加减。好，那么同学们，作为汗症咱就讲完了啊。那接下来看作为气血经的第六个病，这些章节的疾病还是比较多的啊。来看第六个疾病叫内伤发热。内伤发热是以内伤为病因，脏腑功能失调导致气血阴阳功能啊，气血阴阳失调为基本病机的一种疾病。很明显，内伤发热它以什么作为主症？就以发热作为主症。为什么要起个内伤发热呢？它以区别于我们前面肺系疾病的外感发热。大家都知道，在肺系中呢，感冒啊、咳嗽啊、喘症啊，它有的时候基本上有表症的时候都有谁？都有发热，那些都是外感发热，这是内伤发热。外感发热多是高热，而内伤发热大多什么热？低热。一般疾病较缓，病程较长，临床中表现为谁啊？多为低热。但个别时候也会高热啊，高热。除此之外，有的患者多见谁？多见内伤的症状。内伤什么症状？它以虚为主啊，气血阴阳亏虚，多伴五心烦热啊，对吧？等这些表现。需要注意，内伤发热和我们西医认识的发热不太一样。西医认为发热一定要以体温计为衡量标准，体温高的那算发热，体温不高的那不能算发热。而中医不这样认为，中医认为就算患者自觉发热，体温测体温计不高，那也算内伤发热的范围。这个点一定要记住啊！只要提到自觉发热，它都算内伤发热的范畴。
要等于概述，早在内经时代呢，就有关于内伤发的记载，尤其对于其中的阴虚发热呢，论述较为详尽。在《金匮要略》血虚、血闭、虚劳病脉证治中，以血中汤来治疗手足烦热，可谓后世甘温除热的一个先河。在宋代钱毅《小儿药证之诀》在《内经五脏热病学说》的基础上，提出了五脏热症的用方什么五脏热用方？大家都知道啊，我们在学方剂学的治疗五脏热盛，肺热选的是泻白散那么心火选的谁？导赤散。这其实都源于谁啊？钱毅《小儿药证之诀》。钱毅创的是谁啊？泻白散、泻清泻啊、泻清散啊、泻白散、泻清散、泻黄散、导赤散来治疗五脏热盛热盛。同时呢，钱毅并将肾气丸化采为五六味地黄丸，为阴虚内热的治疗提供了一个重要方剂。李东垣在气虚发热的辨证和治疗中做出重要贡献，所拟定的补中益汤为后世治疗甘温除热的谁啊？使甘温除热成为治法，成为具体化啊，为后世治疗内伤发热提供了一个基础方剂补中益汤。这个考试重要原因内伤发热啊，只要提到甘温除热，就要想到补中益汤，就要想到谁啊？李东垣啊，李东垣。我们前面在讲补中益汤的时候也给大家说过啊，李东垣创立补中益气汤，在治疗肝温除热是在当时一种特殊环境下所创立的啊。李氏在《内外伤辨惑论》中对内伤发热和外感发热的鉴别做出了详细的一个论述，朱丹溪对于阴发热有较多的论述，强调了保养阴经的一个重要性。因为李东垣属于补土派，而作为朱丹溪属于滋阴派，两者在所论述的专长中有所不同。几年前说寒热中对于内伤发热的病因做了比较详尽论述，张景岳对阳虚发热的认识足以弥补前人之危机啊，危机他创立了谁啊？阳虚发热。到了明代，秦景明在《正阴脉志》中内伤发热最先提出了内伤发热这一病症的名称。清代李永姿在谁在《正治惠补发热》中将外感发热以外的发热11种类型进一步详细归纳概括内伤发热，一点改错血症论两本书，唐人川的血中论啊，唐人川的血中论两书对淤血发热辨证和治疗做出了重大贡献。那来看一下，内伤发热相当于现在什么疾病？功能性低热、肿瘤、血液病、结缔组织病以及内分泌疾病和部分慢性感染疾病所引起的发热，以及某些原因不明的发热，都可以按内伤发热来治。这些发热啊，西医没有很好的手段啊，因为西医要以体温计为衡量单位，患者自己觉得热倒不算。但这种情况下它属于慢性消耗疾病啊，患者只要自觉热了，他一定在不断消耗体内的气血津液，这样下中医治疗就很有优势。再有内伤发热的临床表现时都可以按照本节来辨证施治。那来看药典二病因病机。内伤发热的病因啊，它有虚有实，虚的话跟久病体虚有关，虚什么虚？气血阴阳亏虚。实的话什么实？你要记住它有谁啊？它有一则淤血发热，那跟外伤出血有关；二则气发热，跟情实有关，气发热；第三个就是痰湿郁热，那痰是跟谁？饮食劳倦，脾胃生痰之源嘛，跟饮食劳倦有关。你想这就明白了啊，它四大病因：久病体虚，气阴阳亏虚，饮食劳倦，痰湿郁热，那郁热情实过急，情实失调，气郁化火，气郁发热以及外伤出血引起的淤血发热，这就是作为内伤发热七大症候四虚三实。第二个，内伤发热的基本病机和转化。内伤发热的共同病机 A 型体要记住啊，叫气血阴经亏损、脏功能失调。这个病机一定要后面讲的谁？讲的虚劳相鉴别，这和虚劳病机非常像，就错几个字，考试中看清楚啊。咱讲的虚劳时候再进行比较，就是内伤发热叫气血阴经亏损、脏功能失调啊，失调，以气郁、血瘀所导致的发热大多实症，以气虚、血虚、阴虚所导致的大多什么症啊？虚症，所以说它辨证有虚有实。部分患者可以有两种病症呢同时发病，比如说气滞、血瘀、气阴两虚、气血两虚等等，也都可以导致啊。本病病机比较复杂，可有一种，也可有多种病因同时引起发热啊。前期多实，后期多血多虚。来看诊断和论证鉴别。内伤发热的诊断要点，内伤发热大多起病缓慢，因为内伤嘛，啊，内伤，所以起病大多缓慢，病程较长，多为低热或自觉发热，但个别的时候也有高热，但高热者较少。
患者一般都伴随一些虚症的表现，什么虚、头晕、神疲、自汗、盗汗、脉象弱这些表现。第二个，一般都有气血阴阳的亏虚或者气与血瘀失阻的这个病史，因为它有七大征候，四虚三实，你想就明白了啊，或者反发作势。第三个，没有外邪所导致的头身困痛以及鼻塞流涕脉象浮，它要排除掉谁？外感发热。第二个，这种鉴别外感发热然后内伤发热来鉴别的。外感内伤的鉴别啊，咱已经是第三个了啊。第一个，外感咳嗽内伤咳嗽，第二个，外感头痛内伤头痛，现在终于到谁？外感发热内伤发热的鉴别。内伤发热多由内因引起，起病呢虚缓，一般病车较长，患有反复发作的病史。而外感发热多由感受外邪引起，所以两者主要区别，第一个在病因中，一个内伤，一个是一个外感。外感发热呢，大多由外邪引起，起病较急，病程较短。内伤发热大多以低热为主，而外感发热多以谁？多以高热为主。外感发热多以高热为主啊为主。内伤发热有一个特殊类型，那一定是外感发热没有啊。只要提到气血发热，一定属于内伤发热，不属于外感发热啊发热。那么其热势呢，始作实质啊实质。而作为内伤发热、外感发热呢，只要热外邪不除，发热一直是不退的啊不退的。兼见什么症啊？表症。有表症的外感发热，没有表症的内伤发热，非表即里啊即里。要点四，来看一下病人论治。作为内伤发热的病症要点啊，应该根据病史、症状、脉象等辨明症候的虚实，这对治疗原则具有重要的意义。为什么重要意义？很明显，虚则补之，实则谁泻之，那是完全不同的啊。由气郁、血瘀、痰湿所导致的属于实症，由气虚、血虚、阴虚、阳虚所导致的都是虚症。如果邪湿伤症或者阴虚致实、虚热作杂的，那应该公布兼施就行了。来看第二个，内伤发热治疗原则：实火以泻，虚火以补热，以补啊以补，并根据其症候、病机的不同，分别采取有针对性的治法。属于实症的，气郁的解郁；那么血郁的活血，痰湿的除湿啊除湿。因为气虚、血虚、阴虚、阳虚的，那就补气养血、滋阴温阳就行了。这个治法最容易啊，你只要想到七大症候，很快就选对了。那来看内伤发热的辨证论治，一共七个症候对应选方就行了啊，因为这些症候都是咱们讲了一万遍的症候，阴虚、血虚、气虚、阳虚、痰湿、淤血都是讲过的症候。那首先看第一个阴虚发热，患者以午后潮热和夜间发热为主症，告诉你是内伤发热，再伴随手足心热、骨蒸潮热、全红盗汗、少红少痰、脉象虚弱，什么需要阴虚？阴虚发热症。治法需要滋阴清热，代表方一定选什么散啊？清谷散加减。第二个叫血瘀发热，发热多为什么热？发热多为低热啊，低热啊，低热。然后伴随血虚的表现，什么表现？患者见到面白少滑、唇甲色淡。但同时我们给大家说过啊，所有的血虚内科的血虚症候都伴其的症状，注意这点就行了啊。它以血虚为主，叫血发热。但是作为血虚发热，你要注意在后面还有谁？还有气郁发热，两个要学会鉴别啊，鉴别，因为两者都见气血两虚的症候，怎么鉴别？血虚发热以血虚为主，而气虚发热必有什么症状？必有郁劳谁啊？则加重，因为气虚都叫劳则气耗，它一定有郁劳类加重的，那叫气虚发热。血虚发热，它虽然略见气虚症状，没有此没有郁劳加重这些症候。治法中，那么气虚发热要以强血，他自己也知道气两虚，代表方选谁？归脾汤加减。第三个叫气发热，发热常在什么时候发作？劳累后发生或加重。热势呢，或高或低，头晕乏力，气短懒言，自汗，容易感冒。你看它一定有谁啊？一定有与劳累发作啊，发作一劳累就加重，那大多谁啊？气发热，容易感冒啊，气短懒言啊，都是什么需要气虚，以气虚为主，它也略见血虚啊，舌淡苔薄白，对吧？这些血虚症候，治法需要益气健脾，甘温除热，代表方选补中益汤。同学会困惑说，老师为什么单一的血虚和气虚症候往往兼气血两虚的症候呢？其实很简单，因为谁？因为这些都病在谁？病在脾，脾为气血生化之源，所以它气和血基本上很多时候都是同时存在的。记住啊，作为气发热一定选什么治法？甘温除热，一定选什么方补中益汤？一定是哪个医家提出来的？李东垣。这三重考点务必记清楚啊，考试常考。第四个叫阳虚发热。发热喜欢穿衣服，就代表内有谁？内有虚。什么虚？形寒气冷，四肢不温，阳虚。什么阳虚？腰膝酸软，是阳虚，叫阳虚发热。治法叫温补阳气，荧惑归元，代表方就选金匮肾气丸，它少了框啊，金匮肾气丸，肾气丸加减。第五个叫气郁发热，接下来讲的都是三个实证了啊，气郁痰湿以及谁？以及淤血发热。
虚发热，发热大多为低热或潮热，没什么诱发与情志波动，一生气的发热就叫虚发热。我们跟生气有关的记住症候啊，一生气就喘，肺积闭的是要五摩饮子，五摩饮子，一生气就泻，那叫肝郁成脾的是要痛泻药方，痛泻药方，一生气就发热，这是呀，内伤发热要选谁呀？单治消散，这三个特殊症型要记住啊，因为生气引起的症候，一生气就喘，五摩饮子，一生气就泻，痛泻药方，一生气就发热，单治消散，啊，得让消散。患者一生气就发热，气郁发热，伴随烦躁、易怒、胸胁、胀闷、脉象悬缩，都是气郁化火的症候啊，口苦啊，气郁化的症候，就叫气郁化气郁发热症。治法需要疏肝理气、解郁泻热，代表方一定要选择单治消散，消散一解气郁，单治来谁来？来清热啊，清热。它和谁啊？它和我们前面瘀症的气郁化火症选方一模一样啊，单治消散。第六个叫痰湿瘀热，刚才老师痰湿为阴邪，老师怎么化热呀？你记住这些邪气啊，无论表症里症，只要在体内淤积久了，都会发热。痰湿发热，痰湿瘀热，你就可以理解为叫痰热和什么热？湿热。患者以低热为主症，内伤发热。再伴随啊，伴随舌苔黄腻、脉象乳数，就叫谁？就叫痰湿瘀热。苔腻脉乳为痰湿，苔黄脉数为热，痰湿瘀热症嘛，其实就叫痰热湿热症。治法需要燥热化痰，清热和中。代表方黄连温胆汤和上中和汤加减。第七个叫血瘀发热，午后或夜间发热，伴随着伴随自觉发热，口干咽燥而不愈，很明显以午后或夜间发热为主。告诉你病人是内伤发热，再伴随患者出现啊，出现肌肤甲错、舌儿自然有瘀斑、瘀点啊、瘀点、瘀斑，那脉象涩等等，这都是提示淤血发热。在王清与学步逐瘀汤中，原方提血发热，特别提一个点，就是就自觉身体某部位发热，身体某部位发热，大多是血瘀发热啊，血瘀发热，某部发热啊，血瘀发热的表现。治法活血化瘀，代表方学步逐瘀汤，拿来看对应的考题。高温除热的代表方剂是谁？一定首选谁啊？要一定选补中益汤，对吧？答案是 D。啊 D。虽然说小金汤开创了高温除热的先河，但它不是代表方剂，代表方剂一定是补中益汤。这样内伤发热、血虚发热首选谁？血虚发热是气两虚，一定选谁啊？选归脾汤。心脾气两虚，归脾汤啊。答案是 C。归脾汤啊，归脾汤。患者女性40岁，自觉发热一年，多为低热，热时常随情绪波动，动而起伏。啊，起伏伴随精神抑郁、胸胁胀满、烦躁易怒、口干而苦、纳热减少、舌红苔黄、脉象悬缩，只要本病首选的方剂为谁？那大家看来看，一则什么热？低热啊，低热。那以低热为主症，内伤谁啊？发热，再伴随情绪波动、急躁易怒、口苦、脉象悬缩，气郁化谁啊？化热，气郁发热，气发热一定选谁？单支消散。答案选择谁啊？选择气，啊气。好，那么同学们，对于气血津液病啊，咱们讲了啊，这个第六个病了啊，接下来剩下两个病，一个虚劳，一个癌病，咱放在下节课再和大家一块学习。好，那么同学们，本节课咱就到这里，下节课再见，谢谢各位。